什么叫循环节？对，也就是不断重复出现，不断重复出现，重复出现，重复出现，听得懂吗？懂不懂？那个就叫循环节，听得懂吗？哎，你记起来，所以你每次都要找一组几个，一组几个，还记不记得？记得。记得哈。所以循环节就是不断出现，不断重复出现，记起来，重复出现，重复出现，重复出现的整组，就叫做循环节，懂不懂？记起来，我再讲一次哦，写上去。重复出现的整组，写上去。重复出现的整组。会不会了？有没有在听？好，重复出现的整组，重复出现的整组就叫循环节，会不会了？好，对，再写一次。好，那我请问你了，好了没啦？那余一就是整组的第一个，余二就是整组的第二个，有没有在听？那整除是哪一个？最后一个。对，整除是最后一个，懂了哈？还记不记得？记得啊！你都说记得啊，结果你都不会找整组，我还在哪有？那就说没有。后面林老师有跟我讲啊，你们有人找不出来啊？这里有人不会找，看这边，看这边了。你要找整组的时候，你就是把两只手指头拿出来，白色嘛。看这边啦，左手指白色，右手也指白色，所以呢，我第一个你也第一个啊，我第二个黑嘞，你第二个嘞，所以就错了嘛。所以你这里白色指这一个白色吗？不是，要指下一个。为什么不是？因为你下一个黑色，我下一个是白色，也不对，所以呢，它好白色好，所以来看咯，你跟他，再来呢，他跟他，再来呢。他跟他，再来呢？他跟他，再来呢？白跟白，再来呢？白跟白啊，所以呢，几个一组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然后你找到整组了，你看嘛，这里出现，这里又整组出现，所以找到循环节了，懂不懂？懂了吗？所以你要找整组的时候，就是把手指头怎样？拿出来一个一个指，懂不懂？懂了吗？好，那我再找看黑板，再来找这题。一样啦。鸡，懂它吗？来看哦。奇数，第一个对啊，第二个对啦，所以两个一组啊。没有。可是后面就没有再继续重复了，所以错了。来，所以从它奇数对不对？下一个不对，所以也不是，所以从这一个开始，奇数对不对？下一个不对，好，所以呢换这一个开始，奇数，偶数，奇数，偶数，奇数，会不会了？对啊，所以就到这里。会不会了啦？会不会用手指头？确定会？会哈？玉茹会哈？好，你会，来换这一题。来，这里有上，这里有上，啊，这里也有啊，啊，所以从这里啊，下一个好，来对看了，上，第二个海，第三个字，再来，来，水。对，上
啊，所以到这里这样子懂了吗？会不会了？会找循环组了哈。好，好，那再来我不讲了。好，你这里会了。啊，解啦。再来，循环解你会了，再来。来，循环小数。循环小数背起来，1/7。0.1428577，2/7，不要讲，它不要讲了，所以0.28，因为这6个数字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6个里面1最小，所以放1。第一个就放最小1，那第二个就找这6个里面第二个小的，所以是285714，会不会了？好，那请问你了，一行5/7，从谁开始？对，所以7的后面不要讲它72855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好，会了，好，循环解你会了。好，再来，那你跟我讲，好，你除完知道几组之后，还有多的，来，请问你余3这题，余3是第几个？余3是第2个。你整组，还多什么？多3个嘞。那是排哪一个？2，懂不懂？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。那余1，余4，整除余5，余5就是还有5个嘛，1、2、3、4、5就是它嘛，会不会了？会了，真的会了。好，再来，循环小数也会了。今天就是要学这里。好。不要急啦，会不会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你要听我们更快的方法啦。开板了，好，我再讲一次哦。乘方就是连续乘自己叫乘方，所以记起来，乘方就是等于连续乘自己。好，写上去，连续乘自己就叫乘方。好，那自己乘2次就叫平方，乘3次叫立方，乘4次就叫4次方，乘5次就叫5次方，乘6次叫6次方，乘7次叫7次方。对，会后。好。好，以此类推，乘100次就叫100次方，会难吗？不会哈。好，乘20次乘18次对，18次方。好，会了哈，确定会了？好，会了。好，这个地方再写上去。乘方写在什么地方你知道吗？乘几次写在什么地方？右上方，所以那个叫做带小帽。不要戴绿帽，戴小帽就好了啦。写上去。好，所以来，请问你5这样子写，有没有戴小帽？有没有？你就把它想成它是一颗很大的树枝，一颗头嘛，然后它戴着小帽，会了吗？会不会了？所以5的4次方就是等于怎么算
所以等于55乘25，你有背？对，手工，会不会了？好，写进去这个题目，真的会吼。好，连成自己叫乘方，对，连成自己叫乘方，写在好，写在右上角，戴小帽，会了吗？写在右上角，戴小帽，会吼？有没有在听啊？好，再来，我要问什么东西哈？我要问你一件事情，来看咯，来看这边，2、3、4乘以6、7、8，我乘给你看，我全部要把它乘完。8是32，手指的3，小心细心。8、3、24，24、25、26、27，好，8、2、16加2 18， 7、4 28， 7、3 21加2 23， 7、24 14加2 16， 6、4 24， 6、3 18 20， 6、2 14，所以全部加完。好，我要请问你一件事情哦，注意听哦，注意听，这串数字是不是从7去乘？有没有？7是10位数，7是10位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注意看，它是10位数，所以它去乘完之后，从什么位置开始写？10位数开始写啊。哎，这个是百位数，所以百位数去乘，当然从百位数开始写啊，听得懂啊？所以我要告诉你了，个位数，注意听了啊！你这个是10位，你这个也是10位，这个也是百位啊！不管10位、百位、10位、百位，不管10位、百位，记得你是从什么位置开始去乘，一定就是写在自己那一位开始。所以这里是10位，看得懂吗？你看了8是83，这个3是在10位，所以是不是从这里开始写起？24再加3是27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乘10位就写在10位下面，啊，乘在百位加上后面的进位就会写在百位，对不对？啊，这里是从10位去乘，所以从10位开始写；这里是从百位去乘，所以从百位。那请问你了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从头到尾的个位只有个位乘个位才会是个位的，听得懂了？乘在10位一定对齐10位写啦，乘百位对齐百位写，那10位去乘也是从10位开始写，百位去乘从百位开始写，所以都不是在个位啊，所以个位的数字记起来只有个位乘个位的个位。我讲啥？你是打电话哦，一直要喂，有时间我来打电话来，然后电收讯不好，一直要喂，我就生气啊，喂在肠子上面啊，喂，他都一直不讲话，很讨厌啊。好了没？会吼，到底懂不懂啦？好，所以记起来，个位乘个位才会出现个位，会不会了？懂不懂？个位乘个位才会有个位，个位乘个位才会有个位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那回来看这题，来，第一题讲了没？讲了哈。来，那我要请问你了，所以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你可以先做一件事，注意听我讲喽。43乘43乘43，好，注意看了，43连乘63乘几次戴小帽？乘几次你就戴小帽，会了吗？啊，所以表示这里一共要几个？63个，不要写哦，会不会？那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10位去乘，或者是乘到10位，是不是从10位对齐开始写？所以你会发现，可是你现在在找个位啊，你在找乘出来的个位啊，所以关10位什么屁事？所以你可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一开始把这个事先怎样？没有用嘛。
因为这个是让别人乘，或者是他去乘人家，一定都是从10位开始，懂不懂？懂。所以这个4是没有用的，懂还是不懂？懂后，好，所以这里要擦掉了。43乘63次带小帽，所以等于43乘43乘点乘43。那因为你在找个位，所以这个10位不要乘，因为乘出来都不是个位，所以不要乘，撇掉了。这样子懂了吗？好，写到这里，写。好，写到这。好，乘几次戴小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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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再来把它排出来。好，准备要乘咯。可是你在乘的时候，真的都要通通乘出来吗？不用，所以把4通通撇掉。好，再来看咯。3一个个位多少？3。3两个乘完个位多少？9。3 3个乘完个位，1个3就是3了，不用乘了。2个3 3 9啊，3 9 27。可是那个2有用吗？人家只问你个位数，所以你只要写出个位数就好。7，会不会了？好，这种题目只有明道跟味道小明会考。好，再来4次呢？27再乘以3是81，所以你只要写1，会不会了？好，算了。3 9，这个2没用，撇掉。再27乘以3等于81，这个8没用。这样会不会了？会了吼。好，先会为什么我把4都拿掉了？很辛苦欸，你看43乘3哦。因为那个10位去乘个位的话，还是会放在10位那里。对。有个位乘个位才会对个位。很清楚，你写的很清楚。你看你算那么多有用吗？因为我最后只要写而已。啊，9是不是只有这2个在相乘而已？会了吗？会不会了？会了吼。好，再来，拜托你，当你找到第一个就是要特别小心，你就要随时注意跟第一个一样的出现了没？出现的时候有可能是什么？整组快出现了，所以第一个是什么？3。所以当你在往下面找的时候，你就要随时注意3出现了没？3出现了没？3出现之后呢，后面会不会跟着重复，懂不懂？好，来，81乘以3等于24，可这里没用。你现在只看到第一个而已，你还没确定第2个、第3个、第4个。好，所以呢，23再乘以3等于729。好，729。连第2个也对了，机会越来越大了哦，可是还不确定哦，懂不懂？它有可能是397139397139，有可能是这样子啊，懂不懂？懂吼，所以你还要继续找哦，找到2组一样哦，才叫循环哦。来，再729再乘以3，3927。2187，所以这里没用，又是7，准了，真的越来越像。来，再乘以3。1耶，所以呢？对，所以做什么事情？圈起来。所以写上去一组，4个，对，一组4个，漂亮。好，是63吧？63除以4，所以等于错，这个都不写嘞，组。余3个，好，所以余3个就是排谁开始？第一个排3，再来排9，再来排7，好，第3个找到了7。对，一字不漏。那39那个这里不用了，因为你已经找到重复了。
上次不清楚，今天清楚了吗？清楚哈，好。清楚还是要练哦。好，我每次看王建民投的也很简单啊，可是我上场投不出来。对啊。我什么球都很厉害，我只有高尔夫球没办法而已。我高尔夫球没有打过。变化球不是那么好投变化球你速度，你变化球速度一定要先，你速度要先达到你那个变化球的速度才会出来，所以你速度没办法达到时速100公里，别想练变化球了。对啊，你们现在能投出100，那已经很吓人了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100很难。我舅舅他以前，我小舅他本来去参加那个兄弟象第1年，有没有？在成军那一年，我舅舅被他征召，叫他去那边考试。那他去考试的时候，他会训练他测量你的背力嘛，可不可以从外野直接投回本垒？啊，都可能，他们那背力很好的。我舅舅2只手，他举起来，他的手是不一样长的。对啊，他这只手比较长，真的，因为他从小学就开始练，他就开始玩了。结果那个我阿公阻止他，结果他就没去了。好了吗？因为他跟蔡丰安是认识的以前兄弟象队的一个蔡丰安呢认识啊，他们都是打球啊。对啊，他是蔡丰安的学长好了吗？好了没啦？会不会啦？会吼。好，乘出个位，你只要个位去连续乘就好了。我再讲一次哦，找个位，只要个位乘个位，懂不懂？所以不要管10位、100位、1000位，懂不懂？第一个懂了。好，乘出个位，你只要找个位来乘，会不会？听得懂哈？你要乘出个位数，只要找个位数来乘就好了，懂不懂？懂。真的懂？好，再来。那你要不断的乘，越来越多个，就可以找出循环，会不会？啊，找到循环的时候，你都要写出来，一组是几个，会不会？再来就找几组多几个，找几组多几个，会不会了？会了，清楚吗？考试的时候他是怎么出？我告诉你，他出吓死人的，可是简单要死的，他出这种的。简单哦。因为第一个你可以先不用管哪里了，这里都可以先擦掉了，会齁。这么多个绝对不是叫你真的一个一个乘啊，所以你一定是从少个开始，听得懂吗？从少个开始找循环，懂不懂？会不会了？会了齁。好，再来下一题，第几？2的100次。人家讲了。2好像，一张报纸只要对折52次，跟101大楼一样高，很夸张的。好，来看咯，2，来写上去，这是2 100次什么意思？对，写上去2乘2乘2乘100次。好，那么快。好，好了吗？来，准备，2一个，2 2个，2 3个，8。我跟你讲，很多人讲2 3个是6。看黑板。我再讲一次，以后只要写在上面不是乘上去，我们在听啊。写在旁边才是乘上去，236、326，所以呢2个是这种平起平坐的。比方着听，好，乘在旁边记起来，在旁边平起平坐，你看他们地位是一样的，所以平起平坐才可以左边乘右边乘左边，2 3 3 6，两个都是6啊，会不会了？可是写在上面可以乘上去2 3 6吗？不行哦，旁边才可以，上面不行，要讲2 3次，懂了吗？会了齁。好，再来2 4 16，这个1没用，撇掉。再来2 5个，32，撇掉。马上要开始注意了哦。
已经有出现重复的喽，可是才出现一个而已哎，重复一个，再来256次，64，再来27次，274是274是128，8 28次，256，啊，所以呢，29次，512， 20次，1024，你们都没背哦。21次2， 22次4， 23次8， 24次16， 25次30， 26次64， 27次128， 28次256， 29次512， 20次1024，这我以前教你怎么背，我那时候跟你讲过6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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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64啊，6次跟64很接近，所以2的6次26次26次2的6次2的6次64啊，再来2的10次呢？看这边2的10次2的10次乘10次乘10次吓死人，所以注意看2的10次，注意听哦。你背2的10次的时候，就是背什么？你算10次了，已经很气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记起来是什么？2的10次就是你有什么有1有0，我就有1有0，你有2我有2，可是呢背那么长，我已经很生气了，气死了，所以写个4，所以1024 1024，所以呢2的10次102，气死了4，1024 1024 2的10次1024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啦？好，所以来重复圈起来。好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详去一组4个。余0等于6，对。好，算完。好，换星期了。没关系，猜中了可能会对。